带大家看看90后宝妈生活在农村婆婆身边有多么的幸福。静静的森林，看夕阳之下远山的风景，无言的水滴，悄悄的阴雨潜入了眼睛，世界像一座安静的岛屿。深情悄然深息，等海流轻轻声唤起涟漪。你儿子都就在了。等一缕阳光透过这湖面照进我心里，等有风的时候把帆扬起。零落的倒影，月色的缺影，满天的繁星，迷失的脚步也慢慢被抚平。四季的光阴，我看见划破长夜的流星，风吹起的时候万里无云。独白升起，悄然无声息。等海浪轻轻声唤起涟漪，等一缕阳光透过这湖面照进我心。